乘着孤独的反向的网，我只是网中找寻的与你发光，慢慢向我走来。你的眼睛看着我，好像藏着繁星，童话的秘密，美梦的香气，我只想拥有你的呼吸。在你没出现之前，以为我的未来满是孤单，是你让我相信时光荏苒，爱永远灿烂。爱你的星空，让你降落怀中，给你我的梦，要和你在一起，和春天游戏，躲夏天的雨，我无法行动，就像是一场梦，我多么希望以后的每一天有你的笑脸，就请你陪在，请你陪在我的背包里。那个男人是你的老板，对吧？对，叫陆森。对，啊，他还是我师弟呢。哦 ，IMU 公司的 CEO， 厉害的。哦，那哪天把他带来让我看看。唐唐，你叫他来干什么呀？啊。你看啊，你今天这个排运说啊，你的事业会遇到一个很大的波折，有可能会影响到人生的那种程度。我想见你老板，是看看他的排运与你是不是有冲突。再说了，这不是为了你的事业顺利吗？嗯。好。那个。但是他平时不怎么出门。那简单，我教你。你知道真正的人生伴侣是什么样的吗？是彼此之间非常默契，但又永远出乎意料。那种自己的心脏只为那一个人跳动的瞬间，我也希望你能够感受一次。想什么呢？喂，喂，师弟，你最近怎么了吗？没什么。你最近是不是睡不好啊？总失眠，半夜精神，多幻想，多臆症。还好吧。有时候还伴有心律不齐、情绪不稳定、选择困难、行为想法不受控、不知如何是好等一系列症状。好像是。你怎么知道的？我有个朋友呢，是京东大老板。今天我去找他算，他跟我说的，我的老板可能会遇到很大的人生难题，但是他可以告诉你命运的答案。欢迎光临，唐唐。啊，答应来了。给你介绍一下啊，这个呢是我的师弟，卢森。你好，你好。请问一下，你想要测什么呢？
所有我不知道的事。好。哦，对了，大运，我现在特别想吃广场上卖的那家特别好吃的冰淇淋，你可不可以帮我去买一只啊？可以啊。谢谢。你吃吗？啊，那我先去啊。OK， 跟我来吧。下面呢，请你心无杂念，默想着你想询问的事情，从这里呢抽取三张牌。结果怎么样？那个人呢，一直在看着你，而你的心中其实也有一些答案，但你自己却还不明白。什么意思？那个人是谁？那个人啊，就是既令你心烦意乱，又倍感甜蜜的那个人。你脑海中现在出现的那个人。你是说，那个人对我感兴趣？怎么可能？确实是对你感兴趣的呀。你是怎么确定的？根据这个牌面显示啊，他呢一直在看着你，眼睛的所到之处就是心的所在之处。喜欢一个人，眼睛是藏不住的。你回忆一下，眼神。可是他是机器人，眼神盯着我，只是因为我是他的主人吧？眼神是藏不住的。可是我没有办法确定他在想什么。那心呢？心要怎么确认？眼神都不能看到的地方，那当然是自己的感受最真切了，不是吗？那你的感受呢？你喜欢他吗？心都不知道，却想知道对方的感受是什么。我想，答案已经呼之欲出了。是冲突吗？没有没有，牌面上显示啊，你老板以后肯定还会赚更多的钱的，你跟着他混啊，准没错。哇塞，太好了！哎，那之前说我的那个坏运气怎么破解啊？反正你呀，就少出门，多晒太阳，多接触一些红色的东西啊。你肯定能行大运的，大运。糖糖。啊。谢谢你啊。
你回来了，你这前后脚时间踩的。哎，陆三啊，刚刚才走，赶紧坐，赶紧坐。我说你啊，直接表白吧。你们现在的情况，又不是机器人爱上人类，是人类爱上人类啊。再说了，那个陆森难不成就因为你不是机器人还能把你杀了？他最讨厌欺骗，如果他知道我一直装机器人骗他，会对他造成很大的伤害的，而且也对不起阿尔法。珊珊，你为了这个为了那个，你能不能为自己想想呢？我这也是为了自己啊。行了行了，看你这一副慷慨就义的样子。哎，我呀悄悄告诉你啊，我非常确定陆森啊是真心喜欢你的。大堂子，你不知道谎言对于他来说会造成多大的伤害，只要我离开他就会好的，我也可以心安理得过我的生活。你确定让他好起来的那个是机器人星期五，而不是你有名有姓的杨善善吗？我知道爱情里头呢肯定是有你追我赶的这种游戏，但是你在跑之前要先和后边追的人商量好呀，那万一不小心跑丢了怎么办啊？星期五，现在只有你陪在陆森身边了。是的，星期五会一直陪伴主人。陆森有一些特殊喜好，我必须亲自教给你才行。我们时间有限啊，你好好学。嗯，先说第一条。你的主人比起运营模式，他更喜欢朋友模式，所以他给你用朋友模式的时候，你说话一定不要太客套。你要多学学我的语气，明白吗？有关杨善善的一切数据都已备份，如有需要可随时提取。哎，你这样说话就不行啊，太官方了，陆三他不喜欢这样的。学习我呢，可能是需要点时间。我跟你说第二点吧，你的主人平时可能会喜欢跟你玩，是猫咪，是主人的游戏。你记得反应一定不要太快，你只要骗他一小下，他就会很开心的。主人不喜欢被欺骗，星期五永远都不会欺骗主人。知道，你没有欺骗他，一直欺骗他的人，是我。反正我的意思啊，就是你事事不用做的那么完美就行了。我现在跟你讲第三点哦，这是很重要的一点。你的主人呢，他在吃药片的时候可能会被呛到，所以你就要这样，你懂吗？不对，不是这样，这种，你要这样使劲用力拍他的后背。无法对该动作发生情形进行识别，请重新输入。怎么会无法识别呢？你要学的这一点是很重要的一点，而且是很有可能会发生的，你知道吗？如果你不学会的话，他可能……你一定要学会。坐。
做呀，你照着我刚刚那样跟你做的做就行了。你不是一直在学我吗？你不是很聪明的吗？你不是比杨善善聪明100倍的高智商机器人吗？无法对你的语言和动作进行识别，是需要星期五做些什么吗？请重新输入。最专属的领地，就像一个孩子。星期五，我怎么才能让你更像我一点呢？怎么才能让你更被陆森喜欢一点呢？不停止里无法控制自己，那一吻让一切都不太可惜。这样吧，我现在跟你说，你慢慢输进去，以后慢慢学。好吧，我现在跟你说的话哦，你慢慢录进去吧。你的主人他呢，是一个很单纯很善良的人。你不是说是人的话怎么都能认出来吗？为什么我不行？哦，是主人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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都是主人。他有的时候会口不择言，在那个时候呢，你千万不要离开他，因为他很难过，很悲伤。你会试试吧。我还有电。回去吧，明天也不要再过来。他很需要你在他身边陪他。星期五啊，拜托你一定要对他好一点，再好一给星期五一份礼物。嗯，我想请你帮我做一对这样的机器人模型，就照着我和星期五的样子。应该不只是模型这么简单吧，不然你也不会拜托我了。我想用这个留下那一天的记忆。那一天，让我猜猜，是游乐园那一天吗？你怎么知道？我就猜那一天一定发生了什么。好吧，我可以帮你找人在英国定制模型，如果你不着急的话，甚至可以帮你定制一个有基础功能的迷你型星期五。不过我得去富阳那里拿一下星期五那天的数据。谢谢你，丽儿。我不放心把星期五的数据交给别人，所以只能拜托你了。你不好奇我为什么要做这个吗？想方设法地留住和他的回忆，当做一份如此特别的礼物珍藏起来。这份心意不是喜欢是什么呢？可是这份记忆现在只对我有意义，对星期五来说只是数据。或许不是呢，也许寻找答案之后会有新的发现。太好。
好了，老师，恭喜你。恭喜教授，可喜可贺。什么事儿这么高兴？哎，黛玉，你穿的。哎，过来，我跟你说，看，之前呢一直有人在网上黑我们老大，今天终于有人在最权威的科技网站上给他证明了。智能界天才科学家富阳信息泄露的背后真相。就是有一次公开演讲的时候，老师的电脑上啊突然弹出了私密信息正在传输。你说老师再傻也不可能当面自爆吧？但研究所怎么都不信，还把老师开除了。可是你们都是科学家，应该找一些数据证明。就是因为相信数据才开除我。进入信息时代，人们宁肯相信导航，也不愿意相信在这地方住了一辈子的人。那这次谁把你澄清的？我觉得在座的人都没这个能力，肯定是师弟。但是我没想到他连英国媒体都能搞定，真厉害。哎，你们看这一篇。哎，忍辱负重这词儿用的太准确了。哎，这个记者我知道，他特别权威，还得过普利策奖呢。那他说话有分量。陆森还真是挺信任你们的。那肯定的。往上，往上。要不然，我们一起去感谢一下他吧。哎，这样吧，我觉得陆森他肯定没有感受过这么多朋友在他身边，在我走之前，我们要不然一起给他开个 party。我同意。我提一杯 ，MIT 呢已经给我们老大证明了，能挺过这一切困难的人是谁？阿尔法。等等，让这一切变成可能的人是谁？师弟。陆森，谢谢你。对，我们必须一起好好感谢一下师弟。来，干杯。这个酒味道不错呀、啊。嗯，只要呢有一颗感情丰沛的心，无论是咖啡呢还是美酒，都能够品出一些独特的味道。大月，你怎么不多喝点？平常不是挺能喝的吗？你别瞎说，我平时也都是小酌怡情。哎，大月。我觉得就凭你今天这身装扮，你呢可以再多喝几杯。好。嗯，你们知道吗？酒啊，这个东西可真是个好东西。如果你们谁内心深处有久久无法说出口的话，喝一点点酒，你们就可以勇敢的大声的说出来。嗯，有道理。来吧，让我们大家都举杯，一起享受这个美好的夜晚吧！干杯！干杯！干杯！来，来，师弟，干杯！来，师弟。我突然有点想吃冰棒，富阳，你陪我去买吧。不行，吃冰棒会刺激你的胃黏膜，使你的胃黏膜血管收缩，胃液分泌下降，会导致你食欲不振，消化不良，不能吃。我就是想吃。你们大家先聊着，富阳陪我去买冰棒吧。我看今天的天气预报说啊，今晚的月亮特别的亮，要不我们四个去天台上看看月亮去？好。今晚哪有月亮？每晚没有月亮。走吧。
今晚的月亮真亮。是啊，月亮很亮呢。不过，王先生，从刚才上楼到现在，你一直都不敢看我。啊？我没有啊。还说没有？你是很讨厌我吗？当然不是了。我是怕我看你的时候，眼睛里写满了我喜欢你。是我不懂爱吗？这有什么速度啊？谈恋爱真好，我也想谈恋爱。在场啊，就只有你没看出来，我是在给他们留点空间。你不会真的以为我是想吃冰淇淋吧？是吗？嗯。这个是。我远程询问星期五，星期五分析说，你想吃冰淇淋这句话是真的。不过不能多吃，你胃不好。不能多吃的意思是你要帮我吃掉一半吗？一人一口。主任，你该回去休息了，星期五也要充电了，我送。我不回去，我不能没有你星期五。你还记得曾经问过你的主人是一个什么样的人吗？卢森，他是你的主人，现在的他因为你不记得这段记忆而难过生气，变得越来越奇怪。因为他喜欢上了一个叫星期五的机器人。我也喜欢你。我是说，星期五也是像朋友一样喜欢主人啊。那如果我对你的喜欢超过了朋友的范围，你会怎么样？抱歉，这超出了星期五的学习范围。可是我怎么觉得你也是喜欢我的呢？难道这一切都是我的错觉？星期五，所有的行动和语言都是按照人类输入的。如果让主人有了对爱情的错觉，那都是输入的结果。
是啊，让我感到错觉的罪魁祸首不是你，是我自己。对不起，让你感到困扰。我继续学习了。说对不起的人是我，是我错误的以为机器人会爱上人类，是我害我们的关系变得这么奇怪。可是我真的好希望，好希望，好希望你是人类。没尝过孤独的滋味。